结婚了，怀孕了。我说，人性观察没有，其实长出去蛮大的，这能播吗？心态很适合，只要是喜剧这件事情，你就整个人变得非常的奇怪，自己就要不退圈算了。做人留一线，日后好相见。滴滴爸爸，一起来迪厅。我特别感谢晶晶这次愿意来迪厅跟我聊一聊哈。这个节目就叫迪厅。迪厅嘛，就是听杨迪和他的朋友聊天，因为我跟晶晶姑且算是朋友哈。应该算是了吧，因为很多人都是八拜之交，我俩是八卦之交。我们的每一次微信打开都是很震惊的，这2天又震惊到我了，因为这次我是来录王牌嘛，因为王牌是个非常非常累的节目，其实我有过犹豫要不要来，是吗？我吃不消了。之前晶晶其实王牌都是飞行的方式来，王牌的录制时间一直都是没有好过，来一次基本上录2天，一定会录到第2天。对，来一次回去要歇1个月，单纯就是那1个月正好没工作，就谎称是录王牌。然后这次说要常驻，我就有点害怕。是什么原因打动了你呢？迪哥，你不可能，绝对不可能。梧桐啊，他用了什么样的条件把你给？因为我跟他说，我绝对不可能来了。我下半年我有话剧巡演，我还有戏要拍什么的，我觉得一点时间都没有了。他说我们可不可以见一面？你听过梧桐有个故事吗？就是只要跟他见一面，他就会带你喷一个东西。就你突然我要录6季没有了。梧桐因为他总觉得他用远程聊天的方式没有办法拉拢你的心，他见面一定有一个独到的手段。当时真的有什么条件打动你？他就跟我聊最后1两费用，最后落在费用上面。他就说你肯定需要我们这个节目，就是夸的天花乱坠。听完我就觉得我必须得上王牌，我不上我完蛋了。他会告诉你，不是你会为我们这个节目带来什么，而是这个节目为你带来什么。对，你需要我们这个节目。是的，就2句话。第一句话，能不能见面？就给我5分钟。5分钟。他一坐下来，我就嘿 Siri 倒计时5分钟。我今天迪厅的时间也很赶，因为1个小时之后晶晶就会离开这儿。对，有什么事可以说一说。我要去做产康了，因为我们在录王牌的这个酒店是我之前月子中心，他们锁定我说金小姐，听说您入住我们杭州哪里哪里，我们有产康师可以上门为你疏通。你的月子中心就在杭州？它是一个大的连锁的，等于说就是只要他的客户在所在城市有他们的月子中心的人员，对，一定把这钱赚了。对，是的。锁定了，行，那挺好了，上门服务。但产康这种事情我确实是不太清楚，然后同时我2位同事想离开，是不是？要回去休息了是吧？因为他们这个姿势是那种站着的哈。你们刚刚那种想要离开的太迫切了，我的眼神没有办法投入在我的播客之中，就那种压迫力很强。你开门走吧，而且他们连一点的那种说拜拜没有，对他们是没有。整个离开逼不逼真，逃也似的离开。接下来就是终于只有我们俩独处了，太好了。太吓人了。其实金健自己之前也对这种播客有兴趣哈。我想做播客的。你其实也很擅长做播客，也适合。我做播客容易太深度了，就是剖析自己的内心，剖析太多，把观众不仅是当朋友，当做私交好友那种阐述自己。我想把自己的隐私全部给他们窥。其实我觉得你应该也是那种从小被综艺节目熏陶很多的人。对啊，因为你讲过一句话，我非常非常有感受。你还有被我的话给影响到？有，因为我们小时候看的那些台湾地区很多综艺嘛，就是你自己的事情事无大小都要给大家分享，就把观众真的当朋友，可以让他参与我们的人生那种感觉。是的，但是你知道。参与多了吧？被教育了。我们也不能说劝观众宽容，因为现在时代不一样了嘛。有的时候他们只能片面的理解我们当时的语境。我分享了很多事情之后，直到我看到有一篇营销号说什么金靖父亲残疾，从小被亲戚冷落，就是他把我讲的，也的确是我说的，他整合到了一篇文章里面。对，你看着这个，你也不能说他不是你，但是你这么一合。前因后果一点都没有，就是一个非常凄惨的人。然后我的亲戚全部把我拉黑。没有，我亲戚就来问我是怎么回事。因为家里人尤其搞不清楚他营销号的一些手段之后，他就会非常认真。像我妈也会容易被营销号影响，比如说我当时口没遮拦怎么样，说我说一句话，哪个嘉宾都翻了我一个白眼，就一个截图。人家你知道咱们眨眼睛的时候容易截到那种截图吗？我妈就会说，以后在外面说话注意一点，谁谁谁都翻你白眼了。我三姑啊就说有一次好像是我不回上海过年什么，他就把这篇报道发给我，他说又在卖惨啊。你家里人还会教育你？那你家里人会比如说看你节目，他能理解到一些综艺效果吗？尤其是你
又要剖析自己很多内容。你在家里肯定不会是像我们节目上有的时候我们会综艺效果活泼的那种感觉哈。我觉得我家里人应该没有见过我这一面，因为我从小到大就是过年的时候，亲戚们在我永远是很边缘的人，也不是很熟。也不是很优秀啊，也长得不是像那个姐姐们，她们有的就家里打扮得很漂亮，弹钢琴啊，然后一到过年就怎么样，我都是很边缘的。我不想哭，这个你也别怨别人这么捡你，说实话，有时候自己很爱刚讲2句，我们两个搞笑的坐在这儿，马上泪要下来了。其实我是那种人哈，小时候小朋友不是过年的时候很害怕被 Q 起来演节目吗？说大过年的，你学唱歌的出来唱一下。我是到我演节目的环节了吗？真的，我小时候就蛮遭人讨厌的。真的，因为没人演，又有很多那种表弟表妹啊一堆在一起，我就喜欢带着他们演节目。我真的从小就被电视节目影响嘛，就喜欢登台献李艺。哥的确是我的偶像之一啊，因为他80多个偶像好像，所以你记不记得我俩第一次见面什么时候？你回忆一下。因完为我不全忘记。记得了。我录这期之前，我专门翻了一下我跟经纪什么时候加的微信。但是我记得我应该刚跟你见面，你就跟我讲过一句话，是什么？哎，女版杨迪。没有，开玩笑讲，开玩笑。金靖每次说到这个女版杨迪，有一阵子就是很多时候说到金靖的时候会带点这种 title，是你买的号吧？绝对跟我没关系。你觉得我会花这钱买这些东西？应该是不会，我都要做那种大事件，没有了。他就说我，你不要在外面营销女版杨迪这个事儿了。老是买号黑我。所以我们第一次见面应该是录火星的时候吧。大家看金靖哈，属于一个对很多综艺都是游刃有余，基本上有他在的时候，那期很多焦点都会在你身上，因为你基本上能掌控这些。不能说很多焦点，我至少能拿到一点焦点。对，拿得到焦点，但在火星，你好像是真的挫败过。我回到那个小时候过年的状态，在角落里面想哭。听到一个故事还是这样子，第一天录完以后好像微微有点挫败，第2次录的时候，有一个导演说。加油！那声加油把你给整崩溃了，给我击垮了。为什么单独要为我说加油？对，加油！是因为我需要加油吗？经理，没事的，加油！还有一个没事的。我觉得啊，就是新人刚上节目是很怯的。火星那个时候正是他们猖狂的时候，你来的时候是第3季，网综里面他第2季那个点击率啊各种很好，所以第3季做特别大。你记不记得当时整个场子像一个教堂那种感觉，特别高，这个又很亮，然后又很宽，韩哥又站在上面，但是还有个问题就是你们非常的熟，就大家很多那种内部的梗，对，你在现场你就是笑也不是，不笑也不是，因为有些梗实话说并没有那么好笑哈，或者你不太 get 得到了，是不是？最重要是什么？因为火星基本上是一个讲故事大会。他不是讲故事，他是比赛讲故事。说到点儿上了。其实有一些故事吧，比如说在别的节目完全已经达到播出标准了，甚至已经是超过节目组很多设想的阶段了，但是在火星就是不行。而且你刚开始开门包袱没响，但你故事得硬着头皮把它讲完，其实挺吓人的。而且是在录制前一天，导演会预听一下。你每次对台本给他们讲的时候，你是把10分的那种斗志都拿出来，还是大概讲讲？讲的时候我就很轻松，很游刃有余，大家就觉得效果很好，然后就是稳了，然后说你可能还要再加点东西啊。先笑完啊，笑完以后再来这个。然后那一趴已经很害怕了，然后第2天又要去更害怕。你知道人就是有一个问题，就是一旦你怯了，录节目那个氛围是很奇怪的。而且你们当时来的时候，我记得新加入的是你和烧饼嘛。烧饼更疯了，他是疯掉了，他已经。烧饼其实真的在火星也成长了。最早来之前，其实他们德云社也有他们自己内部的很多，对，所以他算是第一次在外面录综艺。我记得他当时应该在现场叫了，就说你们别再自己在那里。要不是有镜头拍着，我都被揍了，应该。没有开玩笑。但你还好了，我真的第一次录节目，我就觉得迪哥身上有一个非常厉害的。啥呀？你对谁都是不卑不亢。我上完那个节目，我就记住你，因为我是上一个节目就要吸一个人的能力。好像吸到了我的不卑不亢。你现在真的很不卑不亢，因为我自己有的时候也会给自己喊话，我并不是说内心完全不卑不亢。真假的？面对有一些确实挺大咖的。你之前看到谁会发怵？我其实看到韩哥会发怵的。第一次有机会上《天天向上》，是跟另外一个艺人，我们好像组一个什么小乐队那种。那个是我第一次见韩哥，拒绝了那次通告。我觉得我不应该在那种情况下见韩哥，因为我在那搞小乐队，我明明不是玩音乐的，不拿自己擅长的东西去见一个你害怕的那种前辈的话，
一定会更怯场。所以在火星那个地方，比如讲故事什么的，我觉得我相对来说比较擅长，所以我就让韩哥觉得，诶，这人从哪儿冒出来的？还有一些就是基本不怎么上综艺的那种电影宣传会来这种，比如杨紫琼姐姐啊，因为你接触她，你完全只是看她角色的样子嘛，你不知道她本人的个性是什么样的。是，而我们且你不知道对他的开玩笑边界尺度，对，在哪里，因为我们这种只能通过开玩笑。开玩笑和试探了解，就大概知道他接受的尺度在哪儿。是的，包括我今年新跟唐国强老师录节目也是，一开始让唐国强老师演那么多优秀的角色，你也不知道他开玩笑尺度在什么地方，你也得慢慢试探。后来发现几乎没有尺度，没有。就唐国强老师人非常好，就是你开对，玩笑他都能玩到一起。也我有时候也听不见讲，没有没有，但我觉得你也有这个能力因为我从你身上学会了，这个是真的跟你学啊。的。就是我有一个很强的能力哈，就是我看到别人身上有什么优点，我回去就复盘一下，我一定要学。小明哥也有，我几乎合作过的你都有，吸了小明哥的是什么能力呢？自就是信。人好，真你以前的人好。人很差哈。以前作恶多端，还要吸人，人好需要吸。不是你知道他好到什么地步？跟他录节目休息的时候，他就是拿着手机说：“哎，你好，你好，没事儿，这个我可以帮你弄，我去拍一下，我帮你拍。哎，好，你这个需要我去站台，好的好的，你跟我同事对，应该有时间。就是一直在帮各种人的忙。小明哥就是这样的。16年的时候，娜姐在东方卫视做《那就这么说》，支持的艺人里面就是小明哥，马上就来。一听说对啊，义不容辞，只要你喊他，他有时间一定来。对啊，我这个迪厅有希望了哈，小明哥，你现在叫他马我上发现你这些年就是越变越漂亮，漂亮这个事儿，就是金靖不要再呢。营销了，是对，吧？我很想说，别营销了，该我营销了。其实金靖真没营销，我那天还开他玩笑，观众也不知道，他不了解我们这个事情，对，没法我是真有热度。而且金靖很擅长拍照，要比照片特别灵动，你每次那种笑，对，我这个是自己时尚脸，自己偷偷学过，因为我也是以前吸的吗？吸了谁？我最爱的节目2个，一个就是台湾综艺，你知道那些康熙有的没啊什么的，还有一个是全美超模大赛。哇，这一叠加不得了啊！虽然两个看起来不搭，但是一个有超模气质的搞笑艺人，那个时候爱奇艺不是做了那个中国版超模你大赛吗？很想上，我太想上了，但没上成，只就吸，我刚出名，那个节目就没了，没等到，没盼到，没等到。对，确实有吸到。我还想到你一个最厉害的，你知道什么吗？你不是觉得那个火影情报局是一个讲故事大赛吗？但是你真的参加了非常多那种搞笑的比赛的那种节目，我很怕把参加搞笑比赛了吗？一年一度喜剧大赛算是有马上要点。提到要哭的东西了，是吧？这包括那个什么欢乐喜剧人，我其实很怕参加这种把搞笑来当比赛的。像我自己出道是达人秀嘛，你像那个更牛啊！但是因为我出来的那一刻，他们不知道我是不是要搞笑，所以那个时候突然来一个这个，反而会很搞笑，对出乎意料。但你把搞笑当比赛之后，观众的那个立场就不一样了。来吧，准备逗我笑。王牌第一天录哎，的时候，说到火星啊，火星完全没讲完哈，我们两个火星促使我签了马东的公司。这么大的一个触动，你本来当时米未那边还在跟你接洽，你还在犹豫中。我当时其实是在上海做那个即兴剧嘛，火星来邀请我，就去上了火星。上完火星之后，我就觉得娱乐圈我是进不去了。我回去做那个剧场表演，这个时候马老师就让我去玩狼人杀，这个节目是我一直看的，所以我就去了一下狼人杀。我当时就是万念俱灰，已经在那个直播就是放弃了，整个就撒开来了。就管他的，又是那种自杀式录制。你知道我怎么录制吗？因为我当主持人嘛，我就说好，天黑请闭眼，马东闭眼。我说爸爸，现在马东都得听我的。就是发疯，发疯跟家人对话镜头，各种就是超乎大家没看过综艺的那种效果。然后就是你看到帅哥就很喜欢，然后说那你对马老师什么感觉？我说我只想尊敬他，各种发疯。结束之后，马老师说你有公司吗？我说我没有公司，我说我已经玩完了，我说我在火星已经崩塌了。说什么都不好笑，没有人理我。他说那你要不要来考虑签一下我的公司？我说你要我。有人要我啦！火星给你留下这么大的阴影我就觉得我一点都不适合。像陈赫也那么擅长录节目，来过一次火星，他也不行啊。他好像那天晚上喝大醉，他说火星是综艺界的黄埔军校，就是在夹缝中得抛，反正就很多人都很不适应。但后来呢？后来你现在还一直在录是吧？对，因为火星已经收掉了嘛，就我们录到了最后，就是再也我都当副局长了，我都。
韩哥都不在了。但后面是不是好一点？后来火星不是也来了很多脱口秀演员嘛，大家都不太容易。你知道我现在看火星都有点你会出汗带入到那些艺人录制时候的情境，因为我通过这个镜头里面，我就看出来这些艺人是很努力的在。我不知道是这个场子太大还是太空，讲所有的话都要讲得很饱满，然后讲完，你自己要在那里就是顶住，你知道吗？我自己录火星的时候，比如说讲一个段子什么的，如果我感觉到要掉了，声音马上往上提，方言马上往里面顶，一定是要通过各种方式。刘维奇录火星也会有这种情况，我们就是讲的时候就完全投入在讲段子的那种情境当中。刘维有的时候喜欢看观众，但凡有个观众打哈欠哈，刘维垮了，他会说为什么呢？他会把人家指出来。刚开始录火星的时候，大家还会耍起来弄起来。对，自从那个垮掉梗一出来以后，大家喜欢逮垮掉的人，直接就垮掉了。但是垮掉虽然播出去很好笑，但是会击打到讲故事那个人的心灵。我完全被击打到了。算了，火星总而言之也是一个时代的印记，已经就结束了。但是是我人生很重要的第一课。后来有很多跟烧饼很熟悉的导演嘛，他们去北京的时候看烧饼的演出，他们说烧饼那天看到了火星的导演，那演出没发挥好。在台上就害怕了。火星给大家留下了很大的阴影。但是在火星有很开心的人吧？当然有啊，我真的开心。哦，那你是真的喜欢你就是讲故事型的人。我还帮大家补话呀什么的，但我也要小心，因为有的时候补的话可能补到人家的底了。哦，对，容易补到人家底就尴尬。你们老是抛人家梗。我们没有抛，我们只是想觉得这要掉，我们补一下，结果补那一下有可能补的比本人的底还搞笑，或者把人家底给破了。你老是做这种事情，这也是我避免要学习的。我记得非常清楚，所以那个烧饼当时指着我的鼻子嘛，你做人留一线，日后好相见。但我跟烧饼现在非常好，当时应该就是烧饼也小。刚从保护的好好的德云社出来，一来就是火星，那见证很多人的成长，见证非常多人成长。张雪峰老师那一期是我印象最深刻的，深刻到什么程度哈？他坐在那个第2排嘛，终极特工，他说我跟杨迪是一起第2季来了，现在第3季了，杨迪现在已经是高级特工了，我还坐在这个地方。我说实话，我微博的粉丝比现场很多人的粉丝都多。然后那个烧饼转过去说，你花钱买的。然后张雪峰老师说，我如果买了1个粉丝，我全家光。我微博粉丝现在是270万，我估计下面的很多高级特工应该是没有我多的。我就30多万，你买的，说明你前阶段没有看我的视频啊。看了，你不知道我怼人有多厉害，知道吗？我买1个粉丝，我全家死掉。我想起来了，就是那天烧饼说你做人留一线，日后好相见。那天好多人都崩溃了，因为烧饼说我跟着德云社几千人的场子也演过，几万人的场子也演过，就在你们火星，我就是垮掉。火星容易把人逼疯，确实把人逼疯。但是烧饼后来新的这一季他又回来录了，完全拿捏游刃有余。哎，但我发现为什么我录不好火星了？你的头发是嘴里的。谢谢你，知道我为什么？我知道为什么录不好火星了，因为我不看火星。刚开始不知道它什么调性。你自己喜欢看这个节目，你才录得好。我会是那种，就是比如说新的节目哈，一开始找不到方向就先录，但他录完剪出来一期，我看了他保留了哪些画面以后，未来就会录得更好一点。你也会学习，但是那种有些节目你太过于喜欢，我也会录不好。我第一次录《快乐大本营》，我录得非常不好，太紧张，太想表现，太紧张，太想表现，太想拉满了，戴一个假发。大家好，我是杨小姐，什么那叫一顿演，又演忐忑，又演这个又演那个，而且娜姐又是我师姐嘛，一个学校的，我当时就特别想跟娜姐互动，像我们都很喜欢娜姐，整期下来说的话不超过5句。她没理你，她害怕我。后来我跟她聊过这个事儿，我说娜姐，其实我当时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跟你搭不上话，她怕我咬她。但我觉得娜姐压力也蛮大的，因为我们有很多人都是慕名而去她那个节目，真的经常对着她发疯。你会不会那种情况？如果突然有人对我们疯狂发疯的时候，我们咯噔一下，有时候对，会因为后来自己转换到那个角色。比较年轻的时候，我们当时理解的那种搞笑和疯，其实那个度有点拿捏不好。就是初见自己以前的那个偶像，就会有一些失态，而且很想第一时间让那个偶像把你记住。对，他是记住了，怕你咬他，当时就有这种情况。所以我第一次录大本营的时候，那个是我非常印象深刻，就回去我特别懊恼，我也挺妙语连珠的呀，我怎么一下子到处咬人呢？这样就感觉就是没录明白。而且因为我之前跟大 S 还有一件事情，我那时候也完全不懂，有些话你是不能讲的。
的。我给大 S 发了很对，长的那个我记得你消息，当时他就回了一个好的，谢谢你。我当时在节目里的面的原话太热情了，就像你见到娜姐，有点对太热情的是，要把人家不知道它吃掉，人家想一步登天，因为因为你想你太熟悉他了。对你太想告诉他，我就是七姐妹当中的一嗯个，，你们讲的那些故事，其实我也经历过我那种全感觉。都懂已经他其实这样了反而是怕你在意对，他反而对让你放宽心。其实我觉得最终能把一个节目录好，首先我觉得节目组能理解到你的梗，这个很重要。有一个懂你的节目组和懂你的后期很重要长。沙那边导演组很能懂人梗的，对吧？如果你们越熟络的话，就越好。包括你的内部梗讲出来，观众也能 get 到的时候，你这个节目就录得非常好。但我觉得还有一个就是你心态好，迪哥绝对是我见过心态最好。我觉得这个不管是在娱乐圈啊，还是我们平时工作，尤其是刚刚进社会的年轻人，一定要学他这。心态一定要稳住。我管你是谁，我们也都是一样的人。我当然尊敬你啊，也喜欢你，但是不会说太想得到你的认可，或者太想是得到你的注意，那个时候就会用力过猛，我有的时候就会给自己喊话：红毯的工作。很吓人。红毯的工作，首先它是直播，怎么样应对不同的艺人，他的咖位大小，这个很重要，因为各家都有各家的粉丝盯着这些东西。然后呢，我每次就会告诉自己，一视同仁的面对，该开玩笑就大胆的开玩笑，该怎么应对就怎么应对，这个对我来说很重要。但你还是还比较直播敢开玩笑，就还是敢开，稍微做点功课去。但我没有你那么敢开，你还可以吧？没有。但你有一个绝招，你开玩笑的时候转换一个小小的那个角色在身上，起个小份儿，就假装不是我。对，就会好开一些。所以我有时候喜欢录那种类型的，比如说今天扮上一个什么哎，我也是大咖秀哎那种，喜不喜欢？对，就是不是我本人在讲，而且我特别想扮一点那种犀利的角色。对，就是你可扮点以尽情的刻薄你，就用我们俩骨子里还是刻薄。用那个角色的身份去开各种玩笑，大家会觉得你反而非常入戏。对我也很喜欢入戏。所以我喜欢录开推啊，我讲话以前也非常喜欢录蒙探。所以我们一直在线下玩剧本杀和密室嘛。说到密室，那就有的聊了。不管是录主题类的节目，还是玩密室的朋友，一定要投入，要尊重那个主题。我跟金靖其实我们俩只玩过一次密室，后来都没。还是你主动邀请的我邀请你的，你那一次也有点神啊。我邀请你玩密室，我邀请你玩剧本杀，但是你后来再没来过了，你知道我再也吗？不来了。你为啥不来了呢？我又发不吃生了有很人。多事情，我被别人吃掉了，但是你记不记得我们俩玩密室那次？吓死人了。我一个人要跑到中间去演个道士什么的。当中有一趴非常非常吓人，然后这里就莫名其妙有个电话，杨迪说好吓人，我要报警，然后拿起来说我要报警，这里太吓人了，然后天上传来说你好，我们这里是警察局，我这个吓崩溃了。而且我那会儿在做效果，对面来了一个 NPC，他是警察。对对对我说你干嘛干嘛？我说我还没报警什么，我反正在那儿演，想搞笑。当时对密室里一样搞笑，明明没有上班，没有镜头，还要搞笑。拿起电话那一刻，电话是能打通的。对，我们全部尖叫。然后你就破了一个很重要的，因为对面来的那个人不是警察，对，好吓人。就是那个密室的隐藏结局。他们说10个人里面能有1个人打出这个隐藏结局都不错了。就那个人假装是警察，以为是最好的结局了。但是如果那一刻你拿起电话机真的报警的话，就会识破他是假警察的事儿。有没有现在想起来这个？我真的觉得好吓人。你现在是不是所有的本子都玩完了？我现在又爱上桌游了嘛，各种类型桌游就是那种德式，它就自己精算的那种，反正就是桌游也有，剧本杀偶尔也会玩一下。之前我记得非常清楚，22年我那个时候在北京备战春晚的时候啊，我那年没上，在北京租个房子没上，然后备战春晚就约你来啊，来玩那个剧本杀，怎么都我约不出来。去了吗？我看了聊天记录的，死活不来。不喜欢出去。观众了不了解你本来的个性呢？你也应该有说过吧？本来个有的时候性其实也是这样的，你一般还是跟你熟悉的朋友一块玩。对，跟熟悉的朋友。后来我发现了，这是我今年我真的觉得我生完孩子对很多事情啊，你更能理解自己之前为什么这样做了。怎么说？就是我觉得我应该要学你不卑不亢嘛，但实则我还是没有完全学到，我还是有时候又卑又亢。在什么？真的结束工作以后，人家说一起聚餐啊对什么的，我仍然把你们当做明星，把我当做我还没有进入娱乐圈的人。就有的时候有些局其实不想去，还想休息了。不是，是有的局我就觉得我去干嘛，我也不可能跟你们或者交心到对那种程度，你们不可能把我，就是我们不可能成为朋友。我始终有一种你们才是真正的明星哎艺人的天哪感觉，你知道吗？这个里面有没有我啊？但是通过你发现，发现我还可以哈。
对，就是通过你，好像你是那个桥梁。这有2个心理学的一个冲突哈，因为2本书，一个那个叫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医生，他就让你追溯到原生家庭什么的，就觉得把那些事情解决了，你就会好好的。但是我其实更推崇的就是被讨厌的勇气，他就告诉你没有过去，没有未来，就是现在。你只要选择更好的方式来应对这个事情的话，他就不会伤害你。我其实也是这样子，我有时候仔细想想，每个人都有最孤独的时候。我上学的时候其实也有过那种下课好像没有一个人说话的时候，也会有。当你很被动的时候，你就自己选择主动就好了，不要活在那个故事里。对的。所以我就可以停掉这个。但你当时带入到以前那个情境之后，你就会想很多。所以我又经历了这么一遭，我感觉又修复好了我心上的一个洞。因为都往前走了嘛，像我们也是，因为我没有跟谁彻底闹掰过，毕竟人生的道路最终你还是可以经过自己的选择。但是这就导致我总是会跟有一些人隔着。有的时候就自己多表达呗，同时你首先你能保证你爱自己，自己永远精神世界是充沛的，这个很重要。然后你再自己去选择你想要接触的人，局都是自己组的，就这么简单。是的。然后你不想去的，你就不屈服，什么还要在那打歌。我现在一直秉持这种方式，因为孑然一身，来也是自己，去也是自己，想通就好，没关系的。然后你一旦把这个东西都放下，把这些创伤放下，你就发现我原来会觉得没有办法跟别人成为朋友，现在就觉得看谁都是好朋友。我觉得我以前来录王牌也不会跟关晓彤聊天啊，聊八卦，就会你觉得是同事一下，我甚至更往后退，我觉得他是明星，我是普通人，偶尔来一下。真的，大家都不知道我其实心里还有这种感觉吧，就是偶尔你会跟我讲一些你的那个八卦，我会觉得我们俩关系挺近的，对，是一起的。你还没有让我有一种你是明星的感觉。我不能，我要的就是这种亲近大家的感觉。但是后来你就发现很多事情就是你自己想多，你自己给自己设那个东西嘛，设限了。对，抖音上面很流行，就是没有人会来。你有刷到那个吗？没有人会来。生命的真相就是没有人会来，没有人会伤害你，也没有人会拯救你。他们只是在他们当时那个立场和角度做了那件事情。因为你的世界除了你，空无一人。这不是一句很悲的话，就是你只要自己觉得开心，你今天就可以是开心的。真的，对，就是这样。你如果觉得我完蛋了，我怎么着了，这世界就完蛋了。我现在对于有些事情的钝感已经到哪种地步？比如说我们5个朋友出去吃饭，还没到餐厅，我那天就想去吃那家餐厅，突然之间真实发生的2个人吵起来了，一个人不吃了，跑了，另外几个去追，我就要吃那家餐厅。后来就是跑的人就跑了，我觉得吃饭更重要，因为那个事情慢慢来解决。此刻的终极任务就是吃饭，因为我想好了，我今天要吃饭。你也蛮有大智慧的，因为你能游泳、爬山和在朋友吵架了还要去吃饭，这3件事情已经把你这个占满了。尤其是爬山对我来说，当你看到那么漂亮的景色，天地那么宽阔的时候，你觉得很多你烦恼的事情几乎像屁一样，什么都不是。经常人家问我你有什么烦恼，我想不出来。我现在真想不出来有什么烦恼，庸人自找之，真的，我理解这句话了。但是可能我们还没有遇到很麻烦的事儿，但是如果出现以后，再去应对它，就这样。主要是我自己是这么想，不是说我自卑啊，就是客观的讲，你的长相如果在我小时候跟我说你以后是个大明星，我们觉得不相信，怎么可能呢？我也是，对吧？所以现在你已经一步步走到这里了，你会觉得反而是特点。同样录节目。是不是我们好记啊？你就觉得已经很幸运了，已经确实得到这么多了。包括我爸今年身体也开始不好，身体不好心情就不好，就会怨这个怨那个。我说爸爸，你看看我们现在生活吧，就是真的已经好很多了。小时候你想多绝望，我爸身体又不好。他又觉得我长得又那么普通，以后长大怎么办？所以一切都已经是出乎之前的一些预想了。对，有这些了，就已经太开心了。人永远在比较中会觉得可能不用往上比，有时候我是会这么想的，因为永远是没有界限的，这个世界的事永远没有界限的。如果你不知足的话，你就会永远想着你要追求个什么。而且往上比，我也会看到他们经历的那些痛苦的事情，你受得了吗？你承受得住吗？真遭不住。刚刚好反而是最好的一个状态。小时候就觉得为什么我是精进啊？过年的时候看亲戚就会觉得为什么我不是我表姐？然后学弹钢琴啊，穿那个公主屋的那个衣服啊，就觉得为什么我不是她？就很讨厌自己。在班上也是觉得为什么我不是那个女生？到后面就觉得哇，做精进真好，是吧？就是做自己。人家经常说杨迪录了这么多年节目了，你应该有一个自己的节目自己弄。但其实我骨子里没有特别有这个念头。
不想承担这一切。担不住。最喜欢当配角，我也不知道我自己为什么一定要去弄一个节目。当你没有一个很好的想法的时候，宁愿不做。再加上我也没有往那地方想，能做这个都已经觉得挺舒服了，就这样子。因为朋友之间可能有的时候还要掏心窝子讲一些，比如最近的烦恼啊什么的。对，但是你会跟我讲，你说你知道我前两天录个节目发生什么事情吗？我会觉得你其实听到这种事，你内心会觉得我们好像温暖吗？还是很拉近距离了？后来我发现你是真的多嘴。不是，我也没有到处讲，好不好？因为我觉得给你讲你能懂，因为你跟我很像。就你喜欢哪个偶像的时候，有的时候确实很想向他靠近。对，大 S 那我个，懂我懂。因大为我 S 的确是看你的那段分享嘛，你之前讲过，我们从小受的这些影响，就是所有的事情都会跟大家分享，把大家当朋友什么的。我现在还是秉持这种。其实我本来想着说，会不会改变一些录制方式。架不住咱录的节目很多都是分享类的，然后后来想想，就自己稍微润色一下也是可以给大家讲的。包括我们录很多那种节目，比如嘉宾来了，你想要嘉宾讲出一个什么事儿的时候，你肯定一定要先用自己的例子来引导他们说。所以我们只能拼命去生活，尽力去攒故事，这样的话才能让自己生活更丰富。但我后来又跟另外一个人学了，谁？何老师。哇，跟别人说的一句话，如果以后要在公开场合提及别人的时候，只说他好话，不要说任何不好的事情。这句话也是我一直记在心里的。而且在背后夸人是最有力量的。是的。说坏话的话，就是那个人在的时候说。对，这是你一直用。也不是说坏话嘛，就是用开玩笑的方式说实话。其实真不是坏话。因为其实迪哥这一点跟我不谋而合。因为有很多事情，大家其实现场的人都已经发现了。其实不说更尴尬。不说播出来以后被观众发现才尴尬。对，是的。但是有时候你一说呢，你就做了这个坏人。对。我觉得我们俩也做了这么多年艺人，也都已经看开了。如果为这些事情还要纠结的话，有的时候明明脑子想说这个可能会有一点小波澜，真的就还是会甩出来。就是也是经历过一些舆论的什么事情之后，我那个时候就想，要不算了就撤了，退了，自己再做什么表演啊，或者我就随便干嘛都可以了。但是后来又觉得不行，真的不行，因为你给别人展示的不光是你如何光鲜亮丽的，我觉得最牛的就是在你身上也给我这种力量。一个人他摔倒了，他还是可以站起来的。因为我摔得很大一跤。对，就是你已经摔到，就是好像所有人已经要对你露出他真实的面目了。我其实经历过跟你一样的念头，原来只要有一些事件发生的那一刻，你以为都很喜欢你的，马上都能撤走。到那一刻我就不知道，哇，这些以前的那些喜爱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我也给那么多观众带来快乐，为什么马上就能因一些事件怎么地？后来想想，还是交给时间，保持本我的样子去做事情。你想想，像我们录了，尤其真人秀，你不可能这么多年一直演下去嘛。我就按照我自己的处事方式一直做，我相信还是会慢慢回来的。后来我才发现一个事情啊，不要把观众对你的夸和骂看得那么的重。对，他只是随口说一句。也是从今年开始，可能就是真的生完孩子，整个人都会视角不一样。就是我不知道你跟身边的女性啊，就娜姐什么的接触，就是生完孩子，人的人生观一下子会到一个高度。就是比如说，我今年开始能听懂《心经》在讲什么了。什么叫做不进不够？不增不灭，就是观众对你的，他是不爱不恨，他也不是好也不坏的，他就是空的。你这个事件哇，很不错，很有意思，他们这一刻就非常喜欢你。你也别觉得他们是喜欢你了，他就看到就高兴一下，过了也就过了，他也就忘了。但你发现坏的事情，他也就骂一下，他也就忘了。就是没有谁会永远记得你，但是你自己要爱自己，尊重自己。然后就像你说的。我哪怕一时间说这句话之前，我会觉得大家有可能会骂我，有可能会喜欢，就把这些念头全都抛掉，在那一刻活出最好的自己。所有事情都会过去的。有的时候骂到顶峰的时候，你觉得天哪，是不是全世界都在骂你？其实你真正走进现实世界，发现啊，根本不会，没有人骂你。没有。闲话中日有，不看自然无，就是这样子的。因为你搜自己名字，你看到的一定就是相关于这个名字的东西，你就以为你看到是整个世界。其实世界大到就根本不用在意那么多。我现在也是。就把艺人录节目这些当做我的工作，我该生活的时候还是照样生活。像我最近爬山什么乱七八糟，我就觉得人生嘛就是用在体验的，就没关系。是的。但你出来录节目，你想不想孩子呢？还好，我觉得这也是我新型的家庭。我觉得也许是我生孩子比较早，越晚生的人他越依恋那个孩子，我没有很依恋。然后我也是跟家里的人分工好，就是说好了，我不可能一个人去负责这所有的事情。所以我们家里就是提前每个人都分配好。
现在谁在带？我妈跟孩子的爸爸没有去父留子哈，没有去妇联。还问这哎，还有那个说什么？为什么金靖最近营销那么多？因为她嫁了100亿导演，身家。多希望是真的呀。哎，但是我真的觉得我非常的幸运，就是自己选择的丈夫以及他的家庭很好，我觉得这个对女生非常重要。这个太重要了。我那个时候怀孕官宣的那个采访，就是我婆婆也有看到嘛。啊，那个时候就说金靖不办婚礼是她婆婆不承认她，不让她进门。又是这些解读。但你知道我婆婆就是她是一个幼儿园老师，就是我会觉得我身边的女生怎么那么的智慧。她就说为什么是我不让你进门？你嫁的也是姓舒的人，为什么是男人？就是你知道那一派的事情变成我们两个完全不是这个姓的两个女人的战争。我第一次听到这样视角来解读。就比如说我老公他姓舒嘛，那是要进舒家的门，为什么一个姓金和一个姓杨的女人是在这里争夺这个东西？他说好荒谬，没有办法理解我们真实的想法，所以他就去要套一些有这样版本的，比如说婆媳呀，或者你老公家里一定很有钱不承认，就是我说对。但是就是你看我身边的人就是很有智慧，包括我老公也是，就是我生完孩子，我老公讲过一句很让我觉得很感动的话。前阵子才接到一部戏，但那个戏里面呢，就是我会跟别人有吻戏，然后我就问我老公，我就说这个我是不是就不方便去了，你会不会介意啊什么的。包括现在也有小孩了，就是不是也不要离家太久。他跟我讲，你不要觉得你是我的老婆，你是孩子的妈妈，你首先你是你自己，这是最重要的。天哪，我就是非常幸运，一直遇到很好很好的人。然后马上就给朋友说加大那个就是亲密尺度可以再大一点，我们清场。很多时候都是女生自己之间鼓励的话语哈，对结果你老公直接就说出来了。对，你出去忙你的，孩子我会照顾好的，就对属于这种。那你现在会视频什么的吗？每天都会？会看，他会发给我。马上1岁了吧？对，马上1岁了。了，也不会办什么周岁宴吧什么的，都很低调的。我发现你是不喜欢把朋友全部召集起来，还是怎么说？这方面很怕麻烦别人。你都是默默的，你都是我们在录制过程当中等着下一趴开始的时候，突然在我耳边，我结婚了，我怀孕了。我说，这是我们应该在录节目中场休息的时候听到的东西吗？我有一次录蒙探的时候，傅首尔在旁边有点累了，我跟你一样，我打在备忘录上，我说姐，我现在4个月了。他在那里跟别人聊聊。此刻是，你是用这些让大家提神是吗？对，我也喜欢做人性观察。其实你倾诉欲还是很愿意分享出去哈。对，我其实愿意分享的。但你好像没有特别晒娃。没有，而且朋友圈会有人偷出去，我还是小心一点吧。艺人嘛，我没有办法像你一样那么的坦然，就是已经吃了那么大的亏还要分享生活，我做不到了。我跟晶晶有的时候分享的那种八卦大。不是，也不能说大，其实不影响什么，但就是精彩到没有，其实讲出去蛮大的。我给你分享关于我的那些八卦以后，你会对我这个人的行事方针更加的了解，更知道我是什么样的人。是的，不想藏着掖着，就赶紧解决这个事情是最好的。我就属于这种。其实一直也没有表达过对迪哥的感谢，基本上没有。他每次就也是喜欢讽刺我，夸我，我就是不知道如何应对。因为你跟我开玩笑，我就知道你这个人一定是跟我关系很好，他才愿意在我身上开玩笑，因为知道我肯定不会生气。但你是真的很好，我跟你说，但你真的会生气。而且你知道，你现在已经变成很多人心中的定心丸那种。对，我这个我倒真知道。这个节目只要有你在，很多人就愿意。很多那种比如说录综艺比较少的演员啊，或者很多艺人朋友来的话，如果要分组，能不能跟杨迪一对？或者听说我在，就都 OK。包括我们那天录王牌，不是会有一个所谓的犀利提问嘛？如果没打好的话，就喷水啊什么之类的。不同的艺人可能会有一些禁忌的问题什么的。杨幂他们那边说，我问他随便问什么都可以，因为他知道我一定会有分寸的。结果分寸感最差就我，没有，我肯定就不会，就不可能刁难别人嘛。对啊，我只不过让他看一下那管子里面的构造而已，很过分吗？那管子会下水呀，往外落水。因为他一直在躲嘛，杨迪让他说，你就盯着这个，然后回答我是什么。因为我那天水量大到我的假发片都冲下来了。迪哥这个人随时准备梗，因为他平时从来不戴假发片，而且我都没有脱发的困扰啊，朋友们。知道这个不必强调了吧？我就不把你这里长了个。我头上有一颗舍利子，但王牌今年的水柱那个量确实这么说吧，哪里着火了？消防队那个水柱的那个量，人站不起来，尤其是我头上那根。大家有没有去那种景点里面的瀑布体验过瀑布的水量？然后他
他一直在旁边。如果你选择节目的类型的话，你最喜欢哪种类型？其实我上的节目不多，但越是你这种说上节目不多，但是大家又觉得你经常在录节目的人，证明你就是出圈的名场面多。贾玲姐也是这样。我上一个出一个。这些话是不是应该我们说比较好呢？那你帮我接一下。你上一个出一个。对，哎，真的吗？比如有，因为贾玲姐其实她上就王牌、大咖秀，总的来说上的节目也不多。结果观众就是说她一直在上节目，一直在上节目。我跟金姐这次一起来录那个《王牌对王牌》第9季，也常驻了嘛。然后我们也正式加入了王牌宗族，因为我们老的老，小的小。那你早就加入啦？我也是这一季才加入，我以前是王牌好友。那怎么没有特地的 cue 到你？轻描淡写的带过，因为观众默认我早就是了。你也的确是。但这次我们录制确实人多到已经是有点炸裂的地步了。第一期大家听到我这个嗓子是不是有点哑？我们基本上用喊的，我喊好几遍，别人才能听到我讲什么。第一期录制的时候，17个艺人，然后上去之前，吴彤导演还叮嘱说你多 QQ 大家，比如杨幂他们如果不太主动的话，你 QQ 上，我说我希望我能看到他，就是2个人的距离已经远到不行了那种地步。我们在录这个节目，王牌录以后，我们玩那种就是我比划你猜，因为你总是要这样带着去看那个人。而且有的时候录有些节目，比如说答题哈，这边答了一个大概，但是没有完整的话，这边听到了可以捡漏，王牌捡不到漏，太远了。对。哎，但是这是吴彤的风格，他就是多人战术，因为只要有一个人有一个笑话，已经有17个笑话。我真没想到我能作为王牌的场主，以前都觉得遥不可及吗？难道？很遥不可及啊，因为王牌1播出的时候我还没出道吧。但是我们这一季又回到了王牌1的感觉，我说的是人数。我当年录过一次王牌1，那次有《武林外传》重聚，《卧虎藏龙》第2部，就子荣姐姐他们一帮子人，还有梁家辉，很多人录了那期播了以后，我那个家里的亲戚说，杨迪看见你录那个浙江卫视的春晚了。我说不是春晚，我觉得这次有这样的感受，人很多。之前不是人都挺多的吗？其实到后面还好，到后面几期就是你看就5个对着，一共就10个人嘛。感谢那个第一次录制的时候，其实是我给金靖说17个嘉宾，然后他说天哪，吃席都要坐3桌，他偷我梗。我就把他的梗拿走了。我也偷了他不少梗，这能播吗？先说再说。我觉得明知道可能在播出的尺度边缘，为了让观众一时快乐。我很不喜欢别人节目有2个点，一个是说杨迪差不多了，这一趴够用了，你不要再表现了。这个很吓人，我觉得这个不应该是同场嘉宾来说，对，导演、节目组的人来判断，我觉得是合理的。我们来这里，人家我遇到过这样的艺人，我疯了。经济差不多了，你别再表现了，这趴肯定有了。我还没开始表现呢。对呀，然后还有一个什么，就是你别说这个，说了也不能播。我觉得我在那里，我不是说一切都是为了播出的，我们纯粹就是为了爽快，咽不下去，我们藏不住，咽下去会。讲东西，但是这个确实会给我们的团队造成一些困扰。你会有这方面的困扰吗？你团队会，我们又得给那个节目组说这个要剪掉。我经常回去睡觉了，这个要剪的。而且有的时候我会自己会给团队说，哎，那我今天说了个那个，让他们剪掉一下。所以我们2个这么多年走到现在，其实也多亏了很多剪辑，但也不是说特别伤风败俗的哈。也有吧。我们这期播出内容总共就8分钟应该，但我觉得你真的会更好。我们俩要多交流才会认识到更不一样的彼此嘛。虽然已经差不多，我们一看就是藏不住话的人。但是真的谢谢你，也是通过你我能跟很多人交朋友。哎呀，真的。啥意思啊？你怎么跟？就说我认识杨迪，就是有时候看到你跟别人一开玩笑，就知道哦，原来这个人这么好相处。你每次让我先去开哈，你不用让，你到那你就会先开始讽刺别人。你就马上跟上哈，因为我在现场会沉浸在你的表演里面。比如说谁还没到啊？你说，哎呦，唐老师真的就等他了哈。对对对。所以我今天坐在那，我们拍那宣传片，我开唐老师玩笑，你也对啊，我就很 enjoy。3折叠有商务代言了。唐老师真的很搞笑，我给大家讲一下，我们今天拍那个王牌的宣传片嘛，中间有个桥段是每个人要拿一个手机出来，看着手机笑。唐老师说，那我拿一下那个3折叠出来嘛，那个是人家送我的，到时候我在那个镜头上一拍，他们 CEO 看到就会很快乐。然后我就说，唐老师啊，你能不能把重心放在我们宣传片上面，而不是说让人家 CEO 快乐呢？你看唐老师可以开这种玩笑。有的人讲这些话就会很恐怖。你语气
这个说实话了，是一种能力，我不谦虚的说，虽然真的是一种是种能力。算是一种能力。你有没有最大的目标呢？想干个什么？拿到影后，金健真的是演技方面没得说，我真认真说，假的？因为我们俩一起录的那个节目，你也知道的，演员请就位，我们不是一组。你当时在郭敬明导演组对，我在那个李少红导演组，你看多适合我。我没想主到我们2个人留到那么留很后面。后面，我主要负责李少红导演组的那个真人秀部分。越到那种演技比拼的那种节目，我心理压力非常大。你压力大，我们那个时候深聊过好多关于我说你们组近况怎么样啦？这个是我很不擅长的，因为我知道我自己不适合演戏，几乎顶多是客串1-2天 OK 了，让我大演特演，我都不知道如何把控。我觉得你对这个把控就非常厉害。但是我第1场表演也是被网友骂死啊！当时那个评委老师就说你怎么化妆？其实你现在想，我自己当了妈就会觉得那一个没有孩子的妈妈就要不化妆吗？看起来就很狼狈，她化妆就是不对了。但是我当时演那趴戏大家就说我的那个哭就像是被对手演员演得太好感动哭。说我演的不好，但是一步一步后来磨出来了。对，磨出来，真磨出来了。郭敬明就看到我，然后后面还用我。而且你最厉害的一点，比如说云之羽那种但凡任何别的演员用你那种方式，一定就是过的，真的。你知道云之羽那个拍的有多吓人吗？不是说吓人就在现场玩的太嗨了。我跟导演的那个点，很契合，你懂吗？我们因为那种他也是看台湾综艺，对，就是特别了解这些。演完1天，我回去想，今天这个演法，对嘛？大概是比如说现在是6月份的，然后7月份要播了，6月份中旬内部先审片是吧？内部有一个人跟我说，云之羽播出你小心点，说你可能舆情会很不好，你的表演有一点过。对，当时你听到这个，你内耗没？没内耗，我就想算了，我就觉得因为已经改变不了任何了。当天拍完回去，我就想我是还郭敬明人情，因为他也毕竟帮了我很多，成就我很多了。而且当时我1年1度喜剧大赛已经路人缘丢失一大把，自己心态又失衡了。就是我感觉我的人生就是一直起起伏伏，但是我很感谢那些摔跤的时候，就不是说歌颂苦难为什么你会在这个地方摔跤，是因为你之前有什么东西可以其实是给自己一个治愈的机会。其实1年1度喜剧大赛帮了很多。但是话说回来，这个云之羽当时他就说我们内部审片了，你的表演太吓人了，跟所有人的风格都不一样，很出跳。对，我有一点心慌，我也不可能装的就说轻描淡写，不可能。我也去问一下那个导演了，我说导演这能行吗？他说你信我，很自信。他很自信，他对自己这个审美，他说你信我。我其实说实话还蛮怀疑的。我以为你说他有了这句话，我就吃了一颗定心丸。我很怀疑。我们那时候在演员请就位也不受欢迎，你记得吗？我们拍出来的东西都是零票。好像是哈。我们拍那个《大话西游》，没有人喜欢crazy。但是那个 crazy 我就能 get 到幽默的点。但是你说当时那些评委全都是说你们在毁别人的经典，我就想无所谓了。然后就云之羽播第1天，我也1天就没看手机，然后他们就说播得很好，真的播得很好。反而那种剧情里面需要这样的角色来点缀，而且就刚刚好。说实话，这种尺度把握得非常好。我一旦去演戏，我就想演最真实的样子，我不敢在真实里面再额外加一些夸张的成分，我就把握不了这个度，因为我一夸张，观众就会带入到节目上那个样子。以后有心魔了，你放开其实也无所谓了。你别害我，真的呀！我到时候也会听到烂透了，我们内部审过了。你放开就好了。我不知道那个金靖的团队有没有找他，包括帮他要做检查的医生来没来？医生下班了。本来说9点半要走，10点了。怎么一聊到10点？你已经聊得很投入你会不会爆炸了这一条？不会爆炸。哇，肯定炸了呀！热搜爆。就我说这个时长啊，不会，这个播客是无所谓的把你剪成6期，榨干你的剩余价值。其实云之羽算是相对拯救了你那阵子稍微比较低迷的日子，真的。让我去录1年1度喜剧大赛的时候，公司都拦着我，就是我们自己部门的因为我们公司其实是2个大部门，一个是艺人经纪部，更大的是节目制作部，因为我们还是个节目制作公司嘛。对，那节目制作这块肯定希望你来因为毕竟就是你很有点，不管你是好或者不好。但是我们艺人经纪部呢，就是完全可以预料这是个不好的，因为他们觉得好能好成什么样呢？因为觉得你最好的已经被大家看到过了，是吗？再好大家也觉得你应该这样，但是你只要稍微没达到就是这样。更何况我后来不是说稍微没达到，我是完全大退步。
要上场之前，每个人的期待值一定是到顶的，包括我们本身已经是这行当的人了，到你要演的时候，真的要专门看着你那一段。你看了看了呀，你电梯里面是不是很烂？不能评价烂与不烂，我只能说你就是用了你自己的态度在里面的一个作品。就开始情商了。只能用情商，很烂，没有了，可能跟大家预想的不一样。说实话，因为大家会马上就会想到当时空姐那种风格嘛，就大家比较熟悉的样子。可能后面作品看了吗？后面就有一些看了吧，只能说。就我们就怎么咽口水了，已经紧张的。当时这个对你也是有一些挫败哈。很挫败。哎，我好像后来还碰到你了，我们在休息室，你说反正我现在路人缘什么的，又在那说这种东西，没事儿。一看过去也就过去了。其实我觉得还有一个什么幸运啊，这辈子能够在浪最大的地方工作，就是它起能把你推得很高，你也可以把你真的就是你感觉你活不了了。但是就是在这种过程当中，你才知道你是谁，这辈子来是干什么的，你真正的样子。你在这种起伏当中，仍然要做出的那个决定，仍然要说的那句话，仍然要活的那个自己是谁。而且现在大家都忘记这个事儿了哈，甚至忘记只有自己在反复，甚至忘记你曾经参加过。是很奇怪哦，当你自己视角变了之后，现在网上都是为我说话的人，因为当时都是说金靖为什么要来这个节目，他烂了这个节目这锅粥。现在哦，就是说这个节目也不适合他呀，也不能怪他。你突然就觉得视角不一样，大家好好。你那个时候就觉得大家肯定很喜欢我，结果大家怎么在骂我？你现在觉得哎算了，大家肯定对你就是没有那么大的感情，就发现有2个人在帮你讲话，你就觉得很感动。只能说还是秉持着自己本身喜欢做的事情来做吧，然后稍微观察一下最近的风口，大概哪些不要去触碰就行了。我们虽然喜欢做自己，但是也保护自己。我觉得还是有很多，比如说我也看大家对我的评论，也会说他以前怎么样，我可是不会忘记。我肯定以前还是有很多不好的地方的，就是没有做到位的。昨天不是跟小明哥一起录节目嘛，我就说我录的第一个节目就是跟小明哥一起的。刚进这个职场就是会犯很多错误的，而且你当时人格的确不够完整，对，你很容易在不成熟的时候，别人一句话你就觉得你就超觉敏感，这人怎么这样？就是戾气也很重，心气又很高，很冲动，不管是表达不恰当，还是在镜头里面看起来嘴脸很丑陋。那个时候的我们好像只能做出那样的选择。对，是的。没想到还有第2选项，真的做不出来。对，你没有看到过，你那个时候就是上节目，就是表现，然后怎么发癫，对，弄。你现在就真的稍微成长一点，你才知道什么时候你往后退一点，什么时候该出来，什么时候其实应该要帮别人一把，什么时候要怎么样，完全不知道。但是人就是慢慢进步。我承认我在1年1度喜剧大赛那个时候就是真的心态很失衡。我再回到这儿，我必须得好。当时跟我工作的同事也说，姐那时候就觉得你整个人好不对哦，只要是喜剧这件事情，你就整个人变得非常的奇怪啊！你现在才知道哦，原来当时是怎么了。但是还是很有勇气，说实话，因为我就说嘛，喜剧当比赛本身就是一个很难的一个事情，而且那个节目它调性又是你最早让大家认识你的样子，所以你会更加的看重它。过去了，我经历了这个也很好，就是你又怎么样呢？其实不会怎么样，你失败了又怎么样呢？像节目一开始之前说的，就是包括像迪哥，然后包括圈里很多人，就是我那段时间快要觉得自己就要不退圈算了。第2天正好有个工作，也是人挺多的，我就看着每个人，我就想谁没经历过啊？对的，真的，我想，哎，对他那个时候就那样，他那个时候那样，还是坦坦荡荡的就站在这儿，只要还有人愿意让我出来，我就出来，我就是能够站起来。哦。原来是来上这一课的。我也会这样给自己说，好不容易走到今天这一步，为什么？因为此时此刻的这个情境，你就觉得它就是未来永远是这样子，千万不要这样想，你就先做吧，做大做小一定会有人看见的，只要你秉持着内心，因为你骨子里并不是大家想的那个样子，你的出发点也不是那个样子，就 OK 了。就算你出发点不好啊，就算当时一时情急，现在自己个人情绪做错了什么事情，还是有机会的，错可以改的。大 S 也讲过这个，你只要活着。对的，我特别记得这句话，只要活着，任何事情都有机会的。对，做错什么事情你也不要放弃。你也聊挺多了，今天我本身准备的我一点都没看，不知道你还准备了什么？也没准备什么，我聊一点你准备的东西。哦，我本来想分享一些我那些演员身份还没。你的演员身份大家已经非常记得了，而且
好像好多待播剧哈。没有带拍剧啊，待拍剧啊，还没去对啊拍，拍在看剧本。但是收到剧本那一刻很感动。你知道现在有一个很好的剧本发给我，看的哭了。不管是他乡啊、云之羽啊、走走停停，都是很小的角色。他在这部剧里面，他的弧光啊或者人物故事线、成长线没有那么完整，主要也我第一次辅助为主，其实。对，我第一次接收到就是那么饱满，然后那一刻你就觉得原来我是可以演的。嗯，在我那天拿到那个剧本，我看一半我就不敢看了，我就怕他不会给我，但还是就是看完越看越觉得妈呀，这个我真能演到的话，多好爽。珍贵啊。然后就一直在家里练，拿到影后那一天到底要发你会不会什么练得太远了呢？所以拿到了应。该是啊，金靖本来给我规定的时间关不住收不住，我们中间还停了一下，他有太多想跟我说的，叽里呱啦一顿说。我发现我们俩应对很多事情，最终还是自己的感受是最重要的。你刚刚分享那个故事，我也有类似的故事。其实我拍有一个戏的时候，我认为拍戏哈，就定好什么时候进组，让我心里有准备嘛，对吧？当时是我有个工作，比如说这个工作在深圳，中间休息一天，第3天那个工作在广州，那中间那一天刚刚好，对吧？深圳和广州非常近。突然之间，那个剧组告诉我说，能不能提前进组拍一下？深圳到广州中间有一天，那一天来一趟横店，我就很崩溃，因为我本身又害怕坐飞机，他突然就要让我中间那一天就要去横店，就拍那么半天，就再赶回广州，我真的要崩溃了。我说这个真来不了，而且定好的日子明明是下个月才进组，为什么突然？就是因为主演什么有些别的事儿，他们不想开天窗，就把我们这些配角就赶紧塞进来弄。但我还没到进组的时候，我当时就很痛苦。他们就说，那这样的话，如果是这个来不了，你这个角色就别演了。好的，我说好的，他们懵了，因为我们真的就是从自己感受中，我说哪有不来，你不来，好耶，我正好就不来了，最后又还是去了。就打到我那个大经纪人那边，就说第一次合作怎么办？只是有的时候我就别激我们，激了就好的，因为就好好聊事儿嘛。我们也不会用那种手段说什么先欲扬先抑啊，我们不可能。对，我们就很喜欢被别人拿捏，人家思想拿捏，我们说那算了。他使手段，我们真的就会算了，因为我们感受到他们的恶意，也没到恶意，就感受到他们好像是在用技巧了。你技巧不要那么拙劣，太拙劣被感知到，我一定会拉倒了。我们2个也是很感恩生活哈，让我们真的选择了自己喜欢的职业，而且非常好了。对呀，非常好，过得很幸福了。别说这，过得很幸福，我们超幸福了。包括现在的我，都会觉得很多事情对我来说像梦一场。像你说的，很多人是我们小时候电视上看的人，对呀，你有没有觉得很恍惚？对啊，能认识他们，哇，很夸张。就是你能认识他，你知道他也是会上厕所，也会骂脏话，既不真实，又觉得原来梦想也是可以触手可及的。而且见到他是上一个阶段，现在就觉得我如果做自己，他还能很喜欢我，真的疯了。哇，真的好，就像我喜欢 S.H.E，因为吃过之前那种发疯的亏，所以我就还是保持基本的距离，像 Ella 姐他们那些。但我觉得能有他们的联系方式，已经很不可思议了。对，我已经吸回来了，但是就跟他就是好开心啊！我真以为你们见过，因为以前太都熟了，看起来因为是不是以前都是我给别人传递这种感觉，就是我跟人家开玩笑什么，他们说对啊你们俩啊，我说对啊，今天我们第一次见。对啊，大家就是通过我们这个播客还是要注意身边人哈，真的注意身边人，吸来吸去的，行吧？今天跟金靖聊的都快没电了，这个马上没电了，而且已经超过他本身的时间范畴了。本身今天要做个检查也不检了，就直接回去休息了。那明天早上我们就泳池见了哦。明假不假天还要录像呢。